时候，会跟你做详细的说明。好，那你可以先上这个网址上面看，上面有关于说明的部分。那今天我只讲2点。第一点，每组是4到5个人，可以4个也可以5个，就4跟5。好，那等一下没有分到的话，就由我这边在最后做处理，看剩下的同学。好，每一组4到5个，然后挑一个人当组长，然后以后上课的话，到我们专题做完之前，你们就是按照组别做，然后等一下我会按照你们组的人数帮你分配你们那一组坐在哪个位置。好，所以一组4到5个人，然后一个当组长。好，然后以后就假设你们那一组有5个人，那一个组长就管4个同学，你们那一组的次序就是归组长要组长。那整组次序很好的话，你们那一组的学习期末分数会比较高，那组长会再另外做加分，因为他至少有功这样子。好，那关于工作分配的部分，组长也要稍微注意一下，就是不要有人都没有做，然后有人就是一个人做全部这样子。好，那我们的简报的话，最少要做25页，因为一组都是4到5个人。好，25页平均一个人只分到大概5页左右而已。好，比较少的人大概会分到6页左右。好，所以，我们先做分组，然后你可以开始分完组之后，你们就可以开始讨论说你们要做哪一类的题目。那网站上面我有帮你归成10大类的题目，你可以从这10大类题目随便挑一类出来，比较有兴趣的做。好，比如说男生，如果你想做运动类，那比如说你想要做赛车，好，比如F1赛车，或是哪一种，或者是这样打。